月6日凌晨，张天爱晒出两张自拍并配文，在我心里都一样，是自己就好。两张照片，一张是未加滤镜的自拍照，一张则是美颜加滤镜的照片。张天爱深夜晒自拍照，还贴上美颜前后对比，并认为只要是自己就好，可以说十分大胆耿直。可以见得张天爱对自己美颜滤镜前的颜值还是非常有自信的。途中，张天爱面部除了有些暗黄、黑眼圈、略显疲惫外，皮肤没有明显瑕疵。此前他也曾公布过自己的卸妆视频，无惧素颜面对镜头。粉丝在下面评论，女神怎样都美，早点休息。还有粉丝晒出各种为张天爱重新修过的照片，或美颜或搞怪，十分有趣。爽朗大气是张天爱给人的第一印象，五官立体，眉目分明，眼睛也亮亮的闪着神采，还拥有一张精致而又大气的脸。张天爱的出现把美、帅二字毫无违和感的连接到了一起，性格中又透露着北方女孩的率真和直接。